成了节气混乱。小甜瓜想要健康成长，首先需要谷雨这个节气恢复正常。哇，可是谷雨却把魔法口诀给忘了。魔法口诀，哎呀，我的魔法口诀是什么呢？别管什么口诀了，先去抓宁兽吧。啊，当务之急是帮谷雨想起魔法口诀，让节气恢复正常。说的对，宁兽一定还在找机会增强力量，我们不能光等着。有道理。我有个主意，我们分成两队，我和立夏、青仔去找年兽，其他人去节气基地请教徐老师，帮谷雨想起口诀。好的，立春。好，分头行动，出发。差一点就赢了。就是，那个立夏可是被老大你打得哇哇叫呢。等我力量完全恢复，就算24只节气精灵全加起来，都不是我的对手。红色的小甜瓜。老大，看什么看？找小甜瓜去。老大，那些精灵一定还在大棚里。那就去别处找。谷雨忘了魔法口诀。我一觉醒来把口诀给忘了。火娘，你能联系到徐老师吗？他一定知道。老师又失联了，我也没办法。那怎么办？谷雨想不起口诀，节气会继续混乱的。不是有我吗？我经常跟在老师身边，对谷雨的口诀有点印象。火娘，别卖关子了，快说啊！跟我来。谷雨中霜出雷线。刚才的不对，再来再来。谷雨种棉花能长好疙瘩。谷雨栽上红薯腰，一颗能收于大筐。这些口诀对吗？我想起来了，谷雨的口诀和什么鸟有关？难道是谷雨节气出现的鸟？找了一圈，连根年兽的毛都没找到。他们应该已经离开了。别急别急，我们先去外面喝点水，休息一下吧。老大，这有小甜瓜，又大又圆，一定很美味。是年兽，跟上去。老大，这里没人。继续前进。是大狗狗。大狗狗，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好厉害，小羚羊。以牙还牙，送你们一顿烧烤，猎羊。青仔、立春，我们找到谷雨口诀的线索了。谷雨二猴，名鸠夫其羽，口诀和布谷鸟有关。鸠指的就是报春鸟布谷鸟。平度，你这次可下了一番功夫呀。可是口诀的内容还是没想起来。所以我们打算去山谷寻找布谷鸟，看能不能再想起什么。我们解决了年兽就去帮忙。好的，到时候山谷汇合。我们去村口买几个甜瓜再出发吧。狗狗，你饿了吗？我去给你拿骨头。老大太棒了。你们跑什么呢？老大，立夏追来了。又
被那狡猾的年兽逃走了。那算了，我们去山谷寻布谷鸟，先帮谷雨找回口诀。好。老大，他们要去找布谷鸟，还有什么口诀？原来谷雨忘了口诀，那我们的机会来了。对了，我的甜瓜呢？什么？连甜瓜都看不中？全是我的，没你们的份。农民伯伯说，这个山谷就有布谷鸟的叫声。他们在哪儿？布谷鸟喜欢待在靠水的林地，不过他们比较胆小，一般躲在树上。啊，别跳！北面靠近小溪的树林栖息着布谷鸟。老大，谷雨往这边来了。布谷鸟，一个！抓住他们！站住！立冬，小心！漫天秋叶。老大，他们不见了！追！我不怕。猎鹰，小甜瓜，我的，雕虫小技，我的，不好，年兽在恢复力量。谷雨，你快想起口诀呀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口诀，我的魔法口诀。布谷布谷，快播五谷，播种播种，保种保出。我想起来了，嘿嘿，我的魔法口诀是：谷雨早栽秧，节气正相当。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老大威武，一声白骨。我找到修补节气仪的方法了。生白骨，节气恢复正常了，小甜瓜也恢复健康了。好。老大，我们给你找来了甜瓜吧。瓜皮，可恶，鸟都敢欺负我。白牡丹，唐·王贞白。谷雨喜仙素，才为白牡丹，一香开和玉，清粉泥银盘。谷雨前后是牡丹花开的时节，所以牡丹花也被称为谷雨花，很适合外出观赏。在南方有谷雨摘茶的习俗，谷雨茶就是谷雨采制的春茶，也叫雨前茶。春季温度适中，雨量充沛，茶树长出的茶叶富含多种维生素和氨基酸。传说谷雨茶喝了能清火、杀菌、明目哦。拜拜。